我聞出一樣嘢就話何廣沛咧當年訓練班嘅時候咧要即係講話你其實你出咗嚟之後邊段時間裏邊最想點噶嘛？你好似話係最想五年內有人叫出你嘅名噶嘛？係嘛？係係，真係咁樣樣。係嗰陣時錄呢段嘢就係拍訓練班嘅第一日。就是那個 video 之後，我就的起心肝那半年要發力，因為他那幾條問題就即令我 plan 要開始想啦。啊，我呢半年應該要點呢？未來五年要點呢？未來十年要點呢？咁就真係你就要去朝住呢個目標去咯，即係唔係係空口講白話，講完哦五年要點，十年點，但係你真實嘅 wording 係點㗎？真實 wording 就係、是五年後啊。我想我希望街上的人可以噏得出我的名字，或者噏得出我角色的名字，我已经很开心了。之后去第二条问题就是十年后。十年后啊，我想应该担正了啩。如果十年后都没有自己的作品，冇鱼。我想我记得是这样讲咯。两个问题啫。还有的、可能你对那半年的训练班有什么期望啊咁样咯。但这个我不记得了，这个。会不会觉得自己其实哇都挺幸运超额完成，比你同班很多同学都很幸运。是的，这个真的我是比较好彩啦。咁你不会咁难得有一次是会被一个前辈钦点你去做一个角色，咁呢个系好难能可贵嘅机会。咁但系我唔会话即系机会嚟到我就觉得系必然噶嘛。咁、我自己都有落过苦功，我亦都好努力喺呢一行，即系钻研演技啊，同埋即系努力工作。咁我觉得机会系留俾有准备嘅人嚟嘅，即系虽然机会系多，但系我都每一次都好努力去捉紧佢咯。一圈圈星光背后有我何广沛。想听足本访问，即刻上881903.com 节目重温啦。